目前记者持续是守候在潮境公园这里，你可以看到目前风势是越来越大。往这边看呢，你可以看到树木摇摆的程度，还有风的声音，真的是不夸张哦，是越来越扩大的趋势。以及呢，目前是间歇性的降雨，可以看到目前雨势呢是有逐渐扩大的趋势。还有在我背后的海浪，你可以看到，其实海浪拍打上来呢，是有可能先到是3层楼高的位置哦。像记者目前所站的位置是相对比较高点的，所以相对有保持安全距离。如果是以往游客站在是步道上面，以往给游客站的地方呢，都是有可能海浪拍打上来呢，是会直接是淹没到一般成人的身高，其实真的是相当危险的。那这个凯米台风是持续的逼近，目前在基隆北海岸呢刮起的阵风最高是来到是12级的，在下半天的部分可能是持续的，包括风势、雨势啊，还有一些海浪的部分，都是持续在扩大哦。那其实真的是相当的危险，那也务必提醒民众，像稍早啊是有游客来观浪的，真的是其实是非常的危险的。那也务必要提醒大家了，切记要放台风假呢，还是待在家里比较安全哦。